你记住了，你这次给他32张小房子。
好吧，他跟着你来的。现在我问你，你告诉大家，你答应不答应32张小房子给他？好。好，你现在告诉大家，你头痛不痛？不疼。走掉了呀？你答应他们，他就跑了，明白了吗？好了。谢谢好了，下去吧。